你后来怎么想着的让他绣十字绣？当时不是挺流行这个东西的吗？嗯。后来我们同事说，你老公每天在家里待着也没什么事儿，你看看你是不是让他也干点力所能及的活儿。我老公出车回来，他还帮我点点点儿，然后有时候偶尔还绣绣呢。回来我就跟他聊天似的说，我说你看我们那个同事的老公，人家出车回来，晚上还帮媳妇儿点点点儿，绣两针呢。他能做的事儿，你是不是也试试能做呀？给自己找点事儿干，是吧？省你这个天天在这闲着。我说，明天我上班，我把点儿给你点好了。你在家，你试试能不能把这个完整的字儿给我绣下来。结果，等我下班回来了，他说：“你看看我绣的怎么样？”哎，我一看，我说：“行啊，你看背面你这个针脚，比我绣的还好呢。”果然有天分啊！啊，从那儿开始，他说：“那你再买一个，咱俩合作，你把点儿给我点了，然后你走了，我来接着绣。”就这样，我们俩合作，绣了一块那个黄金满地。绣完以后，他说的：“你再给我买一块，我自己完成一幅作品试试。”因为那个时候他就是已经让我教他看怎么看图纸，这个图纸就是他已经会看了，自己一针一线的每天点点自个儿绣，这就是他的营业了，等于是。除了锻炼就是干这个，然后第二幅《花开富贵》也绣完了，哎，绣得特别好。后来我去那个十字绣店，在装裱的时候，很多的人去买这个东西。我说，要不然，咱们拿这个创业试试吧。实际当时我就是为了怕他寂寞，让他有点事儿干。我说呀，人家店里边啊挂了一幅很大的那个琴棋书画图，人家老板是雇的人，三四个人，人家一块儿绣的，那个活儿挺糙，我都瞧不上。我说，要不然我买了你试试。他说行，你买去吧。结果我把东西拿到家，我一打开，我说不行，这活儿不能干，也干不了，因为它当中那个东西，它本身那包装，就像咱们买那个夏凉被那个包装似的，就那么大一个盒子，然后那个线就得用那个咱们家那个大米袋儿、蛇皮袋儿，就得有那么一袋子线，这个布太大了，咱们根本就没法拿，怎么绣啊？我说要不然呐，我退了去，他要不退我就扔了吧。我说这不行，这你绣完了身体都受不了了，太大了这工程。他说不行，说既然你都买来了，我就绣就试试，万一我能绣出来呢。那我说你可得注意点身体，咱们因为还在恢复阶段，还在锻炼，那个时候刚能坐轮椅，还不是像现在坐这么稳呢。然后通过上两块那个绣品的这经验，他自己想方设法的把这块布人家摆弄好了，就是每一个位置，一个位置一个位置的去绣。那到最后也是真的很不容易，一边锻炼一边绣这个，绣了得有三年的时间。三年的时间。人的表面和内心有的时候是极大的反差。是。他现在干这个能挣钱吗？前两块绣品呢，有人想买啊，最早。但是我觉着他这么辛苦的绣出来，说把它卖了，就像自己培育出的孩子一样，然后送人了。哎，你得卖。我舍不得。你得让他有价值。我就没舍得。他一老爷们，现在他内心最害怕的就是被你在家供着，对吧？你最怕的就是这一点。是。你就是希望自己能产生一点价值，你得卖，对吧？今天的心愿是谁呢？我的心愿。来，上前一步，说出你的幸福心愿。我的幸福心愿是送给我妻子一条项链。来，请回。没送过项链？没有。那你送过她啥呀？我跟我妻子结婚有25年了吧，我什么都没送过。戒指都没送过？什么都没有。花呢？衣服呢？这没有。我真感到惭愧，现在这样了，刚想到这事。为什么刚想到呢？那会儿天天挣钱忙，也没时间，也没有这个。你追求他的时候没送过东西？没有。我们不是说我们是物质的人啊，但有的时候一些爱情信物应该是有的嘛。没有。没有，没送过。
我们来听一下五位老师是怎么想的，好吧？来，大哥您好，我特别喜欢您刚才的十字绣，其实我特别希望您能够再进一步，因为我觉得您手很巧。具体多少钱我们下面来具体来聊，好不好？谢谢，好。